美俄拉开架势要决一死战，10艘大船已紧急向前线运军火。近几年在国际上就会出现了很多事情，其中就比如这几年美国和俄罗斯之间的矛盾。要知道，就在最近，美国和俄罗斯的关系开始变得越来越恶化了，而且有很多人猜测美国和俄罗斯要拉开架势决一死战。为什么会这么说呢？因为在前不久就有10艘大船已经紧急向前线运送军火了，而这10艘大船上面运的军火都是俄罗斯最先进的武器了，所以看到这一情景，才有很多人会做出这样的猜测。但其实这样的猜测确实有一些夸张了，因为这一次俄罗斯10艘大船向前线运军火，很有可能是给美国造成了一些威慑，而并不是想要真正的和美国拉开架势干一仗。要知道，近几年美国和俄罗斯都不断的往叙利亚派兵，所以由此可见，这2个国家都非常重视叙利亚这一块地方，所以这一次的矛盾将会很难化解。